大家好，我是刘家峰。这一讲我们简单来以少子黄节生寅卦来看这个榜眼王立川的这个男演员高以翔以黄节生寅卦来看这个榜眼王立川的男演员高以翔这么一个内容。所以根据报道高以翔在2019年11月27日的凌晨2019年11月27日，他是这个凌晨呢，是以节目的这个录制过程当中是突然晕厥，所以经过近3个小时的急救以后呢，是不幸的离开了我们，所以令广大的粉丝朋友呢是一时难以置信因为前几天还参加这个金鸡百花电影节所以他出演过的意见王立川以及彩虹的阵列等电视剧，所以影片中人物的这个形象呢仿佛又历历在目所以我们祈念高以翔一路走好所以除开其他种种的因素以外比如没有时常保证自己的身体注意休息体力透支了，又或者是没有减少参加超出身体承受能力的激烈这个运动等等。如果我们以少子黄节这个生寅卦来看的话，也许可以看到其中的一些端倪如果加以防范，也许可能呢也是另外一种情况了。所以大家可以看到我黑板上所绘的这个图示我们以高以翔3个字来起出生寅卦。高以翔言之会之事这个黄节生寅它的卦意图呢也就可以得到癸卯卦也就是说卦意图是雷泽癸卯卦了。所以这个生呢是日生日生是为乾卦咯大家可以看到黑板上所绘这个图示。然后它的寅呢叫做虎视寅，它是为三分古卦虎视寅大家都可以看到我黑板上所绘的这个卦画图。所以卦意图是癸卯卦它是代表高以翔本人这个癸卯卦因为它上卦是为整卦大家这个癸卯卦上卦是整卦，然后下卦呢就是为兑卦咯整是为名声在外咯，整为动兑又为演员演艺事业说明高以翔他是为高人气的演员啦，而且喜欢参加运动娱乐节目以日生卦日生卦就是乾卦咯，大家可以看黑板上所绘的这个图它是代表1至54岁的这个运势大家可以看到黑板上所绘这个图示以虎视寅三分古卦它代表的是55岁至99岁的运势所以日生这个乾卦是为事业咯以乾卦为事业大家可以看这个图到。然后呢日又为如日中天因为它是日生日代表如日中天。然后乾呢又为人咯人有威势这个乾卦所以代表其演员这个事业如日中天，人气高涨，人同虎跃的所以乾卦的初九爻它是管1至9岁了，大家可以看到黑板上所绘这个图。然后92爻呢它是管10岁至18岁了92爻都是平安的然后这个93爻呢它是管19岁至27岁也是代表平安。然后94爻呢它是管28岁至36岁大家可以看这个图示到。然后它的爻辞有讲到或要在焉无咎如果能够保持该要则要该言则言这无事如果你过度无节制的话恐怕就有殃咎和危害了。所以我们也可以看流年卦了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流年卦的。所以流年卦28岁你28岁它是属于乾卦来管事的到29岁就是艮卦管事30岁是巽卦31岁是蠟卦32岁是申卦它是这一个顺序这样排过来的，大家可以看这个图示到然后排到33岁呢太卦咯34岁就是明夷卦35岁复卦这几个卦都是平安之卦咯。然后你上来至36岁的话叫你这就是整卦咯整卦是第4爻发动咯，它爻辞是这样的整岁离爻辞是整岁离什么意思呢？整是为动整是为动动的意思也是运动岁岁是什么意思
所以是跟主啊冤结啊。接下啊，泥呢？泥是什么意思啊？泥为泥土啊，可能因为参加激烈的运动，冤结不省人事了，抢救无效而落泥土坟墓啊。那么哪个月呢？我们可以看流月卦了，正月是水卦喽啊，大家可以看得到，正月是水卦卦师。那你2月你就是兑卦，3月是戊往卦，4月就是螳螂卦，然后5月呢就是否卦，6月又是官卦，这么一个顺序在排布了啊。大家可以看到，把它收回这个图。上面到7月就是申卦喽，8月就是未济卦，9月是姤卦啊，所以这几卦都是平安无事。然后上来到10月大姤卦是上爻发动了啊，大姤卦为上爻发动。因为12月27日啊是为12月的初2了，所以10月的节气，所以爻辞是这样的啊，构势灭顶了啊，大姤卦的上爻都爻辞兴无咎，什么意思呢？它的意义就是为这个月是不宜参加激烈的运动了，因为有构势灭顶之象啊。他讲到了构势灭顶啊，上爻啊，这个爻辞啊。阴历哪一天呢？我们通过少子60合卦，这一年360日这么一个图示，农历10月26日是交的小息节气哦，啊，10月26这一天啊。然后你到11月初2啊，庚吉6天啊。所以都是属于大姤卦上爻卦师啊，大家可以看黑板上收回这个图啊，大姤卦，这份大姤卦它是上爻卦师，爻辞是这样的，动劳心啊，第3爻的爻辞这个大姤卦，什么意思呢？它的意思也就是说，身体可能承载不住而晕厥，因为月上的这个大姤卦啊，月上的大姤卦和这个日上的这个大姤卦是互相重合了。两两相成，必有应力的啊，所以大姤卦又为幽魂诡异啊。这个大姤卦啊，孔子先师有讲过啊。所以阴结不省啊，抢救无效而升入天堂了。所以呜呼啊，当年高以翔在天堂是安好啊。所以我们也祝愿啊每一位朋友平安健康。所以这一节我们就先讲到这里，谢谢大家的观看。